宝贝们你们好，欢迎来到故事奇遇记，我是小爱妈妈。又有一个星期没有在空中见面了，你们过得都还好吗？今天呀，我要给你们带来的这个故事的名字叫做大脚丫跳芭蕾。从封面上看，有一个脚特别大的女孩子，这么大的脚丫能跳芭蕾吗？她最后有没有跳成芭蕾呢？那就让我们一起来听一听这个故事。有一个跳芭蕾舞的女孩，名叫贝琳达。贝琳达喜欢跳舞，她每天去舞蹈学校认真地练舞。她跳舞的时候，姿态优雅，脚步轻巧灵活。可是贝琳达有个大问题，应该说有两个大问题，就是他的左脚和右脚。其实啊，贝琳达不觉得自己的脚有问题，可是参加一年一度的芭蕾舞表演选拔时，问题就来了。评审委员一看到他的脚就大叫：“暂停！”天哪，假装懂男爵三世说：“你的脚大得像条船。”著名的纽约评论家乔治·跟屁虫说：“简直和海豹的鳍没两样。”常在舞蹈杂志上发表文章的欧娜·老乌伯女士瞪着眼睛直摇头。贝琳达还没试跳，凭什么就说：“回去吧，你那一双脚永远跳不好。”贝琳达很难过，难过了好久好久。他想，或许那些评审委员说的对，我的大脚真的不适合跳舞。于是贝琳达不跳舞了，他告诉自己，我放弃跳芭蕾舞吧。既然不再跳舞，他就得找别的事儿做。可是他除了跳舞什么都不会。他找啊找，终于在费莱迪餐厅找到工作。餐厅里的客人喜欢他，因为他动作快，脚步轻巧灵活。费莱迪先生也喜欢他，因为他做事很认真。贝琳达喜欢费莱迪先生和餐厅里的客人，不过他还是忘不了跳舞。有一天，有个乐团来餐厅表演，他们自称费莱迪好友乐团。在餐厅开门营业前，他们先练了一首轻快的曲子。贝琳达的脚尖忍不住一上一下地跟着打拍子。接着，他们开始演奏浪漫又抒情的乐曲，不知不觉中，贝琳达跳起舞来了。这些音乐家每天到餐厅演奏，贝琳达每天趁客人还没上门，就随着他们的音乐跳舞。有一天，费莱迪先生问贝琳达愿不愿意跳给客人看，贝琳达微笑着回答：“哦，当然好啊。”餐厅里的客人都很喜欢他的表演，他们高兴地去告诉他们的朋友。那些朋友第二天就来到费莱迪餐厅，他们也非常喜欢。他们又告诉其他朋友，很快的，每天都有很多人来费莱迪餐厅看贝琳达跳舞。大都会芭蕾舞团的指挥听说了这件事儿，他的朋友的朋友叫他一定要去看贝琳达跳舞。他去了，他很惊讶，他非常赞赏，他觉得好感动。你一定要来大都会剧院表演，他激动地说，请你答应我。贝琳达笑着回答：“哦，当然好啊。”餐厅里的客人都鼓掌欢呼起来。就这样，贝琳达到了大都会剧院，随着费莱迪好友乐团美妙的音乐翩翩起舞。他好喜欢跳舞。
评审委员们大喊，太精彩了，多么像燕子、鸽子、羚羊啊。他们全神贯注地看他跳舞，完全没有注意到他的脚有多大。贝琳达快乐极了，因为他可以跳舞，跳舞，一直跳舞。至于评审委员们说什么，他一点儿也不在乎了。好了，宝贝们，那今天的这本《大脚丫跳芭蕾》讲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回到我们一开始的那个问题，这么大的脚丫子能不能跳舞呢？可是是谁规定了只有小脚丫才能跳舞呢？只要你对跳舞有足够的热情，然后也跳得足够好，你就可以登上世界上最大的舞台。所以宝贝们，如果你们有什么特别想做的事情，那就放开手脚尽管去做吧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节目就到此结束了，下次再见吧。